趣味的台語數字白讀音的7到10，甲文讀音的1到10。郵政字，一人來走，逐擺攏一等；兩人來走，無一嘛二等；三人來讀三字經；四人來讀四書甲五經；三四五讀三四五；四五六讀四五六；七個高人讀七賢；八個福氣讀八福；九隻龍著讀九龍；十條界面愛讀10界；連七讀空七；